现有间的 SUV 的细分市场它不断扩展了，消费者对汽车产品的也是有着多元化和个性化的需求啊。那么第二代 IMV 霸王龙它定位就是新一派自驾 SUV， 是拒绝同质化、开辟细分市场的创新之作。那近期呢，第二代 IMV 霸王龙的内饰设计呢也是进行了公布，它带来了蝴蝶按摩座椅、意见表变大床房、射进化 AI 座舱等等事件，它的亮点是非常足的。坐进第二代 IMV 霸王龙车内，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大，它将空间的潜力是挖掘到极致了。它舱内的有效使用长度达到了3002毫米啊，它的前后排空间都是很宽敞的。IMV 的车内空间它是有很多玩法的，比如它车主可以让前后排座椅完全放倒，车内呢就可以瞬间变成了大床房了。然后呢，它车里面它还配备了8点式的蝴蝶按摩椅啊，它配备了8点按摩、5种按摩模式，还有3种按摩强度，可以让用户边开车边捶背，它最大限度降低长时间乘坐的疲劳度啊。IMV 它还充分考虑了消费者不同用车的场景，它还设计出多达30多处的收纳空间，并且它后备箱还配备了可移动的隔板，它支持3层隔物啊，它容积最高达到427升，它是很宽敞的。你放倒后排之后，它后备箱容积还扩展到987升啊，所以你用车幸福感是有保障的。现在的时代，车载冰箱肯定是少不了了。它用的是独立压缩机结构，可以实现负15度到50度的超宽域控制。它是同级别唯一支持冷冻、冷藏和制热3种模式的车载冰箱，并且这款车还配备了比利时的顶级音响，它搭载了低至45赫兹的8寸重低音扬声器啊，它可以让整个车内的声音更加有张力的。另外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整个中控台都是很有科技感的，这款车的智能化配置方面呢也是紧贴潮流，并且还玩出了不一样的新花样哦。这款车还搭载了 Article Sense AI 大模型，它可以自主学习、自主进化，用 AI 变声妈妈声音讲故事啊，它可以辅导儿童学习秒变带娃神器，而且它还提供了全车4音区语音交互啊，它全家都是可以用的，就像老友一般，越来越默契，越用越省心。再来说一下这款车的自驾方面啊，这款车搭载了主流的高阶自驾感知硬件，它包括5个毫米波雷达、11个摄像头，还有12个超声波雷达，以及1个高线程激光雷达等等啊。它可以拥有自主学习领航技术啊，基于这些硬件和技术，它可以不依赖高精地图就可以实现记忆泊车、高速 NDA 和城市 NDA 等等功能啊。家庭出游后排乘坐舒适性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款车的后排头部空间最高达到了1106毫米，它的挑高接近1.3米，并且它后门开启角度接近90度啊，所以你坐在后排座椅还有上下车都是比较方便的。IMV 后排还有很多设计都是花了心思的，比如它带电动自然联的全景天幕，以及高兼容性的充电口啊，以及独创的 U 型安全气帘啊，还有增设儿童头部覆盖腔体等等，这些好用心打造的细节呢，或许真能打动追求实用好用的消费者。IMV 无疑是一款充满诚意和创新精神的产品，它不仅在设计和实用性方面追求极致，并且在性能和智能方面也表现出不俗的实力。这一款全新车型 IMV 显然是想通过这些的努力来获得全球市场的认可。当然呢，最终还要看这款车的定价了。据我了解，这款车将在7月26日正式上市，它将来会用什么的价格让消费者众筹呢？期待一下吧。